最深刻是那一年他生病住院，他紧紧牵住我的手，一副在交代遗言的样子。哎呦，我渴望他活下去，渴望到什么程度？当场手伸进床底下抄起他那个尿壶。这胸围你马上买出来。好了啦，玉玲。这两位都是我的挚友啦，哈，挚友。那各自有不同的一个人生的经历啦。潘老师就是这么多年来，大家把我们当作是荧幕 CP 了。哎，真的哦，真的哦，原来有你就有他啦，有啦，梦不离焦，焦不离梦。认识很多年，我印象最深刻是那一年他生病住院，我去看他。他完全病入膏肓的状态，他紧紧牵住我的手，已经一副在交代遗言的样子。哇，这个但那句话我至今记得非常感动啊！你看，我说什么？事隔差不多12年、13年了，我都还记得，历历在目。他握着我的手，就那个老沈，好，人要走之前，人生的跑马灯在我的脑海里面辗转绕啊绕的，但是始终会停格在我跟你相识的那一天。哎呦，感人！我这一生，我的时光静止在那一刻，我就心愿已了。哎呦，人之将死，他其言对，其言也善，感动哎。我不希望他这么快离开我嘛，因为我跟他之间还有很多未完成的事情要去完成。对，那个时候，对。我说你没事，你没事。那他那时候因为行动不便嘛，所以尿都尿在尿壶里面嘛。对。我渴望他活下去，渴望到什么程度？我当场手伸进床底下抄起他那个尿壶，喝了，没有，我先闻，一闻之下传来阵阵的果香，这胸围你马上买出来。好了啦，玉玲。有可能是82年的拉菲，82年的拉菲，所以你都配上收入，就是82年。可是有果香也不见得是好事啊，因为它表示尿是甜的嘛。结果呢？怪不得他老婆那个牙齿是蛀一圈，还来，他有糖尿病，他老婆蛀牙，但那真是满门忠烈。但那只是评估的指标啊，不是说有果香一定是不好的。那个边缘有一点尿液的残渣，对不对？我沾一点点，稍微沾了一下，好，然后舌头吐出来，沾一下。一开始是果香，可是慢慢的回甘以后，它是一种檀香，味道是多层次的，这样还不夸张，还檀香都太夸张了吧？所以我就告诉他说，放心啦，你这个没问题啦，因为有檀香的这种底蕴的尿味起码再活50年啦，所以啦，结果他就活下来，他就活下来。古代有24孝胃清肠粪，现代有这个沈玉琳胃有肠尿啊。对，我跟张老师有多好，快速把它讲完了啊！我跟张老师尽快认识很多年啊，有一年他约我们去大阪、京都7日游，他天生不吉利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去大阪，天生不吉利。大阪的第一天晚上睡到半夜3点钟，他打呼跟那个超跑一样。真的夸张了，他睡成这样然后呢，我睡着睡着，手机警报响，就跟我们台湾那个警报一样，哔哔哔。我一看，同时响地震，写日文，但是日文当中夹杂几个汉字，我还看得懂嘛，因为他写土石流，老人小孩快撤离。很清楚。他睡成这样呢，我一直摇，我用脚踹他都不行我瘦弱的身躯背着他肥胖的身体。真的是背着他，民宿在5楼，没有电梯爬下5楼，边扛，嘴里面喃唱的低声吟唱那首歌。He ain't happy, he's my brother。他不中，他是我的兄弟。The road is wrong。哎呦，感动。我也是他们2个救命恩人呐。是吗？他们2个病重之前，我都有跟他们预言，却完全命中了。所以他们也很感谢我。所以你要听他，所以他这么多不吉利，被他的就会中的没有一个好的，真的。他眼睛受伤的时候，雅雅带小孩嘛，我是唯一主动要陪他住院的，他才知道我才是真正的不可缺的好朋友。有啦，那个住院期间，他是真的就睡在我旁边，真的一样我在睡梦中奇怪，这个医院怎么会有摩托车啊？又是他。我也不愿意打呼，
呼啊，我控制不了啊。我打呼就算了，我们到南部去打呼哦。看洛迪这个。到南部去。不是，我们去南部。那天我们去小猪的一个演唱会，他特别安排了一个房子，跟我跟小周跟他，我们3个人就睡在同一间。南部打球，可是到南部去打呼。所以打呼是主要行程，那去玩是顺便。我跟你讲，你只要有人敢挑战跟他睡同一个晚上，你只要能超过2天，但是是真的啦。我一个朋友半夜打给我，我朋友住3重哦，你拜托詹老师打呼小声一点好不好？啊，詹老师，可是他住天母哎，我在3重都听到了，太夸张了啦！但是你跟他睡2天，绝对活不过第3天。三位要不要让我们考验一下？对啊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可以考验一下吗？他还没讲完啊，多好，给他讲完一下。我们都还没有讲，我已经快2个月没有早一点回家了。没有，我们的感情是真的很好，很好。给潘老师讲一下，我们是真的是用心的感情。他也是因为痔疮嘛，你不要再讲我痔疮的事。我背着他痔疮，他破的，他留在我背上，留在我背上，我一句怨言都没有。我背着他到3种，那个痔疮是从他的屁股这边流，对啊，然后路人经过以为他那个来，因为那个是从他那边踢下去。他们明明知道在唬烂，但是还蛮开心的。